是里面我改哪些地方哈？我们来一起来看一下。基本上哈，就是第一个部分我讲过，就是说，第一个这个地方是也是跑一个回圈 ，for 回圈。那 for 回圈就产生这个等于是 i 等于零，从零到等于六了，就是零到六等于七个号码。那七个号码的话，特别注意就是说哈，我要 do 用 do while 为什么呢？因为我一定要先什么？先让它产生一个新的号码。再比对啊，好，所以用 do， 我前面讲过嘛， do 是先做之后再比较，对不对？所以哈，这边的话我给他一个 flag， 这个 flag 是 boolean， 这个 boolean 部分的话就是说预设值是 false 就是不要重新产生的意思。好，那如果说这个等于 true 的话， true 的话它是怎么样？它又继续怎样？继续在跑到回圈里面怎么样？再继续产生一个新的，也那为什么会 true 呢？因为里面有一样的就会怎么样呢？去改变它的 boolean。 好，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我的逻辑基本上是这样。那我们要怎么比对呢？首先第一个的话就是说我的 flag 预设是 false， 然后进来之后有没有一定会产生一个第一个值，那第一个值是用 i 来存放 i 的阵列，有没有？那在 i 里面进来之后，那再来的话，因为第一次产生不用去比，因为第一次绝对不会重复，所以第一次，所以这边的话，我多一个什么 if， 好，如果 i 如果不等于0的话，才往下走；反之的话，第一次就不要去做后面的比对动作。好，那再来的话呢，那我要怎么比呢？其实比的方式也非常简单，比的方式就是说，如果 i 等于零的话，好，如果0就不用比，那如果1的话呢，那我要跟谁比呢？比我小的比，所以呢，我的条件是什么呢 ？i 啊，当这个 j 是小于 i 的时候才进去比了。所以哈，如果我今天是一的话，那会跟零比；如果它是二的话，会跟什么零跟一比；如果是二的话，就是三的话就是零一二，对不对？就是一直跟它下面的人。下面的数字比，所以这边的话呢，比进到里面之后的话就判断哈，然后跑回圈，这个 i 跟底下的比，如果相同的话，才触发这个 flag 等于 true。那如果相同的话，哎，那就继续再跑哈，再重新回到这个阵列里面继续跑。那当然这样的话呢，比完之后，哎，最后一定是不会重复的，所以我执行怎么 run 哈，应该都不会有重复的状况。但是这样的话，如果说其实这样跑起来可能你们在去了解这一段程式可能比较辛苦一点啦。所以我前面有讲过，如果各位要细慢慢去观察变数的变化，我上次教各位就是说请各位在这一段程式怎么样呢，设什么中断点，对不对？然后设了中断点来观察一定看得懂，因为我发现很多同学光这个地方我讲应该听得懂，但是实际上好像又听不太懂。真的这个地方你没有仔细去看它的变数值的变换，你可能看起来就会容易 confuse。 所以这边我教各位就是说，这边设中断点之后，如果你要观察变数的话，直接怎么样呢？出错，对不对？然后按下去之后有没有按4跳过来之后，其实要怎么样观察呢？其实非常简单，请看上方这边有阵列，其实很清楚阵列里面的值有没有为多少，其实都会秀出来。那因为我们有七个嘛，所以零到七它就先在记忆空间开了，对不对？然后第一个产生的就是19，所以当它19的话会不会进去？不会嘛，因为它这个时候 i 等于0嘛，所以会怎么样呢？跳开、F8 一下，跳过去，对不对？再进到回圈。那第二次的话呢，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一行因为我没有停，所以呢它又产生一个数字34。那34的话呢，因为现在i 等于多少？ i 等于1嘛。那 j 的话从0开始，所以这边应该会比一次。为什么？因为它1会跟0比。比完之后那1是34，会跟哪一个呢？会跟 0的话就19。比比看有没有一样，应该是不一样。对。比一下。跳开，对不对？所以跳开之后的话呢，那继续再产生一个新的再跑0。然后第二次已经跳开了，因为只有一次嘛，就是再一次的话条件
就一的嘛，一一定是等于 i， 所以跳出，再来的话呢，再产生一个新的数字，所以这个地方现在 i 等于2，对不对？那2的话呢，接下来就是再跟 j， 那 j 的话只就是0跟 1， 所以这两个比一下，那我们看，哎，进到里面来，对不对？ j 现在等于 0， 也就是说41会跟19比，有没有一样？不一样，所以会跳离。再来的话呢，41跟谁比？跟34比嘛，因为 j 刚刚是 0， 对不对？然后现在 1， 所以跟它比，比完之后，哎，还是不一样，所以跳开，对不对？好，就跳开了。再来，哎，这个 force 嘛，所以再继续，好，然后再产生一个数字，有没有？那这个时候 i 等于多少？ i 等于 3， 对不对？所以又会跟什么呢？跟 j 的话呢，就是012嘛，对不对？啊，比比看有没有一样。好，其实不过这个地方，如果你要让它一样的话，你可以直接怎么样？直接赋予值嘛，对不对？如果说你要让它，因为有些情境一直都比不出来的话，那你可能要跑很多次。我印象中好像直接 enter 之后，它就可以怎么样把那个阵列值在 debug mode 哈，可以做那个什么重新再把那个变数怎么样改成你要的。比如哎，这个时候它跟什么呢？它跟那个2也是一样，对，所以你会发现哦，我进到这边第一次一定是0嘛，哈，所以现在应该是0。0的话呢，就是会跟19比一定是不一样，所以不会进去。然后跟34比也不会进去。可是当这个它等于多少 ？j 等于多少？等于2的时候，那就是41跟41一样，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会不会进到 flag 里面呢？会，对不对？就进来。所以以后你们要 debug 的时候，哈，这个也是技巧，可以随意的去跟动里面的值，否则你傻傻的跑100次还是不重复，那你不就一直在那边看，所以 true 之后的话呢，那会怎么样呢？它回圈再跑一次，对不对？然后就跳到这个 flag， 那因为while后面如果是 false 的话，如果是 true 怎么办呢？它会继续进到回圈里面去，所以怎么样呢？重新再产生一个值，你会发现重新跑一个值出来，有没有？还是停在 i 的地方，好 ，i 还是等于多少？等于3，所以你会发现重新再给一个25，有没有？那这样子永远只要有重复的地方，就会怎样？重新再产生一个新的哦。OK， 所以这里的话提供给各位啊，因为这个地方啊要产生重复的值的这一段程式码啊，如果你不是说之前有曾经撰写过程式的经验的同学，然后里面有阵列哦，可能会容易搞 confuse， 所以这边的话提供给各位参考。那最后的话把它跑完哦，跑完之后的话应该就不会有这个直接切回来哈，切回来到 Java mode 哦 ，Java mode， 然后直接执行的话，这样的话基本上就不会重复了哦。所以再把那个 debug mode 的重点提示一下，第一个在旁边设中断点，第二个按这个按钮，第三个呢你可以透过这个按钮哈进到里面来的话，选择是去观察，好，那你可以按这个 F8 逐行去看，然后可以把这个 number 的这个阵列把它展开来看一下里面的值，并且可以随意的去变更里面的值，好，那这样的话你在撰写程式 debug 的时候，哎，就会感觉我是觉得有这个还是有差啦，或者你要自己去凭空去想那个里面的值怎么变动，真的是你可能 头可能会炸掉吧，OK， 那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那这个画面我等一下也会传上去哦。